大家好，这里是佛之缘频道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未来15天福运到财运到，摇身一变成富豪的生肖。生肖猪的人，生肖猪的人未来15天内整体发展特别棒，三合贵人，官星大旺的大吉运，让属猪人喜事多多，美食不断，工作中精神饱满，容易得到领导嘉奖，贵人助力，有助逢凶化吉的好运气，能得到他人的指点和帮助。事业金钱运好，会有令其开心的收获。生肖羊的人，生肖羊的人未来15天内正值比肩帮身的吉运，内心善良，性格随和的他们在财运上特别顺畅，与人合作的机会多，常得贵人助力，轻松富起来，工作中得心应手，信心百倍，玉伯乐，连升三级。生肖马的人，未来15天内生肖马的人，行六合贵人，食神兔秀的吉运，好运气爆棚，精力充沛，判断力增强，一路旺到底。在财运上，会有令人羡慕的好机遇，会突然变得很有钱，令人刮目相看。生活中长辈对你关爱有加，倍感家庭温暖。生肖牛的人，生肖牛的人未来15天正财出色，财星也是一颗贵人星，为太阳，再加上横财运，有了大幅度的提升，日进斗金，财运连连，人风广被，同时横财遍地，意外之财也能滚滚而来，正财偏财大丰收，大运大吉。如果遇到再大的困难，都能够沉住冷静地面对。事业运极佳，容易获得晋升提拔的机会。生肖虎的人，生肖虎的人财运旺盛，不管做什么都充满了激情，他们懂得变通，八面玲珑，善于与人打交道，财路也非常广阔。未来15天生肖虎的人，时来运转，鸿运当头，财运大红大紫，横财不可抵挡，赚钱的机会变得很多，出门都能捡到钱，财满福满，事业的发展也十分成功，升职加薪，财富翻倍，容易咸鱼翻身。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，神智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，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，愿三宝加持和护佑，喜从天上来。恭喜家有属马属猪人的，下半年将有300年奇遇的大喜事，快接住，时间已经来到下半年了，不少人已经在期待中开始了新一个阶段的努力。幸运的人已经有值得期待的惊喜在路上即将到来了，比如属猪人在下半年的运势就非常不错，会有难得一遇的大喜事发生。到底是什么样的喜事让属马属猪人如此期待？属马人喜从天上来，下半年将有300年奇遇的大喜事，横财不断。属马人在下半年最值得期待的运势就是横财不断了，这跟之前属马人发财一般，是在正财之中有很大的差别，他们可以发挥很大的潜力，赚到大钱。可是这期间属马人命宫之中财神坐镇，让属马人得到更多的好运势，给了他们许多发财好机会，尤其是属马人可以在出资理财方面有所开窍，赚到了许多金钱，而这些可是正财之余的偏财，会给人更多的惊喜，让人开心，贵人助运。像属马人这样的个性真的是很受大家的喜欢，特别是在下半年的贵人运更是提升到了顶点，职场中的属马人将会逐渐平步上升，从开始的作业运都处于上升的趋势，并且属马人因为遭到三合影响，人际关系很好，不只有贵人相助选拔，
并且职场上更上一层楼，加上将星，八座官神煞来临，注定升职加薪，事业上的好运势，真的就是贵人带来的。希望属马人可以更加珍惜自己的贵人运。天丁天福，属马人在下半年有望迎来人生的重大改变，就是迎来自己的小孩。属马人大喜，莫过于家庭天丁本就不是很平顺，再加上一再遇小人，作业难有起色。好在一到属马的人本年可能是想要二胎的比较多，也有部分人在本年并没有计划要孩子。不过本年属马的人天丁的运势很不错，即便是原先不想要小孩的人，也会因为小孩的到来产生了巨大的改变，感觉到了更加深刻的人生意义。属猪人喜从天上来，下半年将有300年奇遇的大喜事，运势逆袭。下半年的属猪人最值得期待的事情就是运势迎来了逆袭，这期间他们运势高人一等，定能发迹不断，同时他们往后财运逆袭，靠自己获得一片天地。生肖猪的人乐观向上，未来会越来越好。在经历了去年的大起大落之后，显更加成熟，事业上有成绩，得财星的眷顾，会有更好的发展。天官赐福，升官加薪，总之各方面的运势都会在这期间迎来大逆袭，喜事接二连三发生，获得男人的疼爱。在下半年里，属猪的女生在感情方面的运势最佳，可以得到男人的疼爱，因为你的外人缘很好，自己天生的桃花运就很旺，所以另一半对你是有点不放心的，加上你有时候会使一点点小坏，所以你的伴侣会时刻想要盯住你，害怕你被别人拐跑了。而你在家中也是比较能给男人有情趣的生活，这使得男人不疼你都不行。要是懂得这期间的感情运势的话，有望在近期完成自己的终身大事。喜迎天喜星，属猪人在下半年的另一个好运就是有望迎来天喜星，属于仰头就能见到喜事，在福星的协助下任何都那么圆满，会碰到一连串的好帅，如出入职场上边的市场，竞争工作压力进而减少，而且碰到了自身的贵人相助，在贵人相助地领助下能够令事业成功，事业上的成功往往会带动包括财运在内的诸多运势，一家人都可以和和乐乐地在一起享受生活了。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，神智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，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，愿三宝加持和护佑，留下自己的心愿，在评论里点赞祝福别人的心愿，自立等人大愿就可以实现。